要是没有一点死扛硬撑的本事，还真不一定活到现在。明明就是凡人，却像要修成正果一样磨练我。老天爷，您费心了，人间太苦，下辈子不来了。要是没有一点死扛硬撑的本事，还真不一定活到现在。明明就是凡人，却像要修成正果一样磨练我。